在这个单元里，我要教大家一个很重要的维修技术，它可以应用在液晶电视的主机板、高压板、电源板、点歌机的主机板，很多 SMD 的疑难杂症都可以透过这个方式来把它修好，大大提高你的维修率。那我们今天就用这一台山水的液晶电视来做教材。这台电视送电了，没有 standby 的灯，自然也无法开机。那经过我测量电源板呢，电源板没有 standby 5伏的输出，然后我们就要实施我的第一个动作，敲打我的电路板，看看会不会因为敲打的过程让它有5伏的输出了。结果真的有5伏的输出哦。摄影机因为角度的关系，没有办法让各位看到红灯亮起，但是我确定有5伏的输出。再来，我们要进行第二个动作，焊接面的清洁。各位可以使用无水的酒精或者免清洁的焊油，先清洗过电路板，然后我们就要使用热风枪。热风枪的温度建议调整在400度就可以了。热风枪的枪口距离被焊元件2到3公分，并且以画圆圈的方式缓慢的进行。眼睛注意看焊锡，焊锡有发亮的时候，表示已经溶解了，你就可以移到下一个焊点。画面当中这几个元件我有涂上助焊剂，所以用眼睛就可以看到助焊剂的变化，那移动起来就可以稍微的快速一点。一般我们的电子元件，它的耐热温度在600度以上，所以各位同学在施作的时候可以放心大胆的下去加热重焊。那我们现在出现一个问题，就是这个焊点这么大，一般我们热风枪是没有办法做加热的动作，所以就要配合烙铁。这一整个流程，敲打、清洁、热风枪加热、焊接，可以用在非常多的地方，也可以大大的提升你的完修率。不过提升率也只有达到20%，并没有你各位想象中那么高。这一支影片在订阅户满3000的时候还会重新上架，所以没有看到的人也不用太失望，有看到的人也不用太高兴。那我们的 standby 灯亮起来了。那节目尾声，感谢土城后树共神星你所提供的教材，谢谢你。